现年67岁的 TVB 艺人米雪依旧活跃在荧幕前，出席各种活动，可谓是充满活力，精神状态很不错。有网友在加拿大蒙特利尔偶遇到了米雪，没想到她在一处酒楼里走穴，见到偶像，该网友十分激动。他表示，小时候看他的戏，在荧幕上见到的米雪很文雅，看的表演觉得很风趣随和，就是可惜没能跟米雪握手合照。根据现场酒楼的布置来看，应该是该地区唐人街一间古色古香的酒楼，背景图和柱子上印有凤凰和金龙，可谓中国元素满满。当时米雪身穿一身红色亮片套服，十分喜庆，已经67岁的她没想到身材还保持得如此之好。当时她拿着麦克风站在大堂中央，正大展歌喉走穴演出。根据该视频博主录制的视频，当时米雪在酒店里当众演唱了《爱拼才会赢》和《有酒今朝醉》，这两首儿歌都需要很好的肺活量，在歌曲高潮的时候他撑得住并没有破音，同时还挥舞起手臂将全场气氛带到高潮。演员出身的他此前曾表示未来转型要做歌手，过去几年他被朋友们多次邀请成为演出嘉宾，现在对自己的唱功十分满意和自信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根据爆出的影片来看，已过花甲之年的米雪可谓是保养得宜，颜值依旧，皮肤并没有出现多少褶皱，气质依旧优雅。在演出结束后，现场的观众纷纷与米雪合影留念，有些则是将红包递给米雪，而她并未推脱，而是点头哈腰欣然接受。对此有些网友感叹，好心酸，为了谋生不容易，这么大年纪还出来赚钱。但也有反驳道，顺便唱首歌赚点钱，这是信手拈来的事，简直不要太简单，这个年纪还能出来赚钱已经够让人羡慕的了。当然更多的还是羡慕米雪的状态和气质。其实大家不需要心酸，米雪的经济状况在朋友看来很不错，她在港圈是知名马主，在2021年购入了马匹虫草成名，该马匹至今出战18次，夺六冠四亚一季，为他赢得超过1084万港元的奖金，折合人民币约为950万元，令人十分羡慕了。前不久，资深男星张国强在个人社交账号上晒出与好友米雪聚会的视频，立马引起了网友们的关注。曝光的画面中，张国强穿着灰色卫衣出镜，打扮活力十足。已经66岁的他，岁月在脸上留下了不少痕迹，但头发仍乌黑浓密，身材也没有发福，保养得还不错。事实上，他私底下经常做运动，日前还被拍到去攀岩。年纪不小的他，身手依旧灵活，一点不输年轻人，难怪演出邀约不断。只见张国强一边喝茶，一边拿着手机约朋友出来喝下午茶。镜头一转，米雪便出现在镜头前。米雪穿着紧身黑色衣服，将保养得宜的好身材展露无遗。她跟张国强一样，很喜欢做运动，一有空就去爬山。长时间的运动加上合理的饮食，令她始终保持着苗条的身材，配上白皙紧致的皮肤以及乌黑浓密的秀发，真的很显年轻，完全看不出她已经67岁了。米雪与张国强相见甚欢，两人一见面就抱作一团，笑得合不拢嘴。仔细观察，张国强还抚摸了米雪的头部，表现十分亲密，完全不避嫌。随后张国强紧搂着米雪的肩膀，两人一起对着镜头比剪刀手，十分有默契。事实上，张国强与米雪深交很多年了，两人先后合作过多部电视剧，频繁的接触中关系越来越好，成为了无话不谈的朋友，感情深厚。两人一有空就会约出来吃饭聊天，有时候还会叫上共同好友刘松仁。说起来，米雪自从男友去世后就一直保持单身的状态，不愿意展开新恋情，过着独居的生活。还好她身边有张国强、刘松仁等朋友，让她不至于太寂寞。当年米雪可是风靡湘江的绝代美人，被誉为80年代香港的电视女王，红极一时。如今已经67岁的她一点也不服老，而且活得更加从容通透。这个惊艳了一个时代的美人与恋人相爱了26年没结婚，她去世后米雪至今单身一人。1955年米雪出生在香港，原名严慧玲。米雪家中有兄弟姐妹9人，她虽然排行老四，但却是长女。
其中有一个妹妹最为出名，也和她最亲近，她就是在古天乐版《神雕侠侣》中饰演李莫愁的雪梨。米雪自小就天生丽质，而且独立懂事，很有担当。后来家道中落，作为家中长女的米雪，为了减轻母亲的负担，早早步入社会闯荡。中学的时候，长相靓丽的米雪被邵氏无限看中，加入了邵氏艺员训练班，人生至此发生了转折。当时米雪进入艺员训练班的初心很简单，可以有一份工作来赚钱补贴家用。那时候年少的米雪相当辛苦，白天在学校上课，晚上还要去训练班参加各种训练，可对她来说倒也知足常乐，从不抱怨。刚开始，米雪和很多训练班的艺员一样，从最底层的新人做起，跑跑龙套，打打杂。这也造就了米雪坚韧、谦逊、乐观又独立自强的性格。1975年，米雪参演了《楼上楼下》，算是正式出道，不过仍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小演员。跑了6年龙套的米雪，终于在1976年迎来了一个大红的机会。他参演了香港嘉义电视台拍摄的《射雕英雄传》和《神雕侠侣》，饰演黄蓉一角。米雪拍摄的《射雕英雄传》一举创下了香港史上第一个百万收视纪录，至此开启了自己的灿烂星途。那一年，米雪21岁，正值青春芳华。凭借《射雕英雄传》大红后，米雪的戏路算是彻底被打开了，而且粉丝遍布东南亚，火出了香港。入行多年的米雪公开承认过的恋情只有2段，第一段是跟国际巨星成龙，当时成龙追求了她很长时间，她才答应对方，没想到成龙没有好好珍惜这份感情，两人不久后便分道扬镳了。失恋后，米雪一度伤心不已，在她人生最失意的时候，也庆幸遇见了一生所爱的人，只是结局令人遗憾和唏嘘。1982年，米雪认识了尹志强，这个被誉为亚洲第一中锋的演员。相识2年后，尹志强开始对单身的米雪展开了猛烈的追求。当时米雪对于尹志强的爱意充满了谨慎，她害怕再次受到伤害，所以迟迟不敢答应。可时间久了，米雪的心渐渐被尹志强给融化，两人最终走到了一起。相恋后，米雪与尹志强一直低调陪伴彼此，而且在事业上互相扶持，成为了香港演艺圈的模范眷侣。两人在一起非常恩爱，但却一直没有结婚，而且尹志强的每次求婚都被米雪拒绝了。可好景不长，这对天作之合最终也没能得到上天的眷顾，让米雪遗憾终生。1992年，尹志强被查出患上了鼻咽癌，让彼此陷入了爱情的考验和绝境。在尹志强患癌期间，米雪一直对他不离不弃，陪着他一起积极治疗，对抗病魔。这份真情让尹志强早已将她视为自己的妻子。从2001年开始，尹志强就常常在别人面前亲切地称呼米雪为我太太，而米雪更是大方回应尹志强的爱意。这场病魔虽然让彼此遭受了巨大的折磨，但却丝毫未减两人的情谊，反而患难见真情，让彼此更加珍惜和依赖对方。2009年2月，尹志强的病情急转直下，情况十分危急。在尹志强住院治疗期间，米雪常常一边拍戏一边去医院照顾他，冷静又坚强，奈何一切都将随风而去。2010年2月16日，尹志强最终因病去世。葬礼那天，一向坚强的米雪悲痛到不能自已，一直被人扶着走路。两人相恋了26年之久，早已将自己的一生都托付给了对方，可奈何天不遂人愿，最终天人永隔。尹志强去世那年，米雪已经55岁，她再次坚强地踏上了新的人生之路。尹志强的离去并没有让米雪变得一蹶不振，反而使她更加坚强和冲劲十足。直到2020年，米雪依然活跃在演艺圈。在事业上不服老不消沉的米雪，始终给人一种不惧岁月和年龄的独特魅力。而在爱情上，米雪却始终没能再次遇上能陪伴她走过下半生的意中人。尹志强的离去对她来说或许是一种巨大的打击，所以直到如今仍旧是艺人。她去旅游的时候都会随身携带着尹志强的照片，可见她爱得有多深刻。
如今的米雪已经67岁了，却将生活过得滋润充实，而且常被人赞叹没有老去的痕迹。她爱公益，爱健身，爱旅游，坚持拍戏，出席活动，始终积极乐观地面对每一天的生活。那句岁月从不败美人，用在米雪身上再合适不过了。